家好，我是陈燕莹，欢迎来到新闻大白话。接下来这一小时国内外大小事，要您听得懂的话说给您听。现在介绍这一小时的来宾，首先介绍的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以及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还有政大国关中心兼任研究员严正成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到的是第3天了，持续的都还在热榜上。这个是黑神话悟空，狂卖450万份，已经赚15亿回本了。海外玩家呢，甚至开始因为要玩游戏嘛，说都看不懂啊，所以呢，就像你玩哈利波特游戏的时候，你也会先去读哈利波特一样。现在有人开始在读西游记了，好，甚至呢，他还上了日本的热搜，讨论度很高。日本的经济这个新闻呢，他们就评论什么，说就像是宝可梦一般啦，甚至说可以带来持久性的文化遗产。好，这样子的一个热度，台湾怎么看？昨天呢，在 PTT 上有一篇文章爆掉了啊，什么意思？就推爆，下面很多人在回应，原因是因为一个人呢，他回家，他说呢，他的朋友气得像猴子。那内文就提到说，他有跟他朋友在聊天嘛，就跟他讲说，现在听说那个黑神话悟空啊，好像很好玩。然后呢，他朋友很生气，拿起刚买的华硕笔电砸到地上，说跪在地上捶地痛哭，而且呢还泪崩咆哮，说这种中国人做出来的自我安慰游戏，怎么可能那么多人在玩？一定是有人洗线上人数啦，那个90万人上线一定是假的，不要被骗去买中国游戏呀！好，可是不是只有90万呢，因为呢在线同时有破220万，所以上面呢也有台派的人说，这么喜欢，滚出台湾啊！这么喜欢中国游戏，好，甚至呢，在有台，这也有评论是引用 IGN 说文化输出踢到铁板，但下面的按赞率是1比8啊，赞的只有1啦，倒赞的是8，认为这个呢是恶心至极的表现。到底很多人你可能会不玩这个线上游戏，所以你的感受没有那么样强烈，但长期在玩游戏，甚至以开游戏直播主开到变成政论直播主的馆长，他怎么样来看这件事情？我们直接听他怎么说。你说我来玩这款游戏，我感觉到什么？我只感觉到哇，真的很厉害。你看，我都一直想玩这款游戏，是世界数一数二，销售量、上线排行。然后你台湾的一些蠢蛋还在那边自吹，你不懂得反省，就不会进步。看人家做得出来，你做得出来吗？他的游戏界啊，几乎98都代理。然后你跟我讲这叫游戏业，闭嘴，闭你嘴。好，他其实蛮生气的，因为他说现在台湾人一直在讲说我们台湾也有游戏啊，但是我们台湾那是几十年前的事情，那现在确实人家就是做出来了嘛，而且人家也做得到。网络上面其实很多人都觉得国际间的一些主要有名的直播主玩家，他们真的都在玩嘛，所以他就认为呢，为什么我们一定要把对岸讲的一无是处呢？其实现在确实对岸不太一样了，所以过往呢，当有这个靠背哥啊，说大陆高铁没靠背的时候，或是田鼠哥啊，说这个大陆农村吃田鼠的时候，或是土房哥说台湾的房子都跟你们一样是土房子的时候，大家就想问，到底发生什么事了？你们有真的理解时代的变迁吗？最新俞北辰呢，据说还曾经讲了山东号舰载机，说大概一架飞机飞2次，那就非常佩服他们的飞行员了，因为那是冒了生命危险，飞下去之后还要赶快去中医按摩。大家看完之后就觉得，到底看了什么东西？这对于一般就连我这种已经不是很厉害的军事小白都觉得好像哪里怪怪的。那为什么评论员会讲出，甚至是将军讲出这样的话呢？大家也都打了好多个问号。而目前两岸之间的关系，可能就是真的这样的壁垒分明吗？因为我们总统赖清德有说话，他昨天讲，现在台湾的对陆贸易投资依存度呢已经双创新低了，包括了投资，包括了出口都创下新低。感觉就总统来说，他认为这是一个好事，因为我们依赖度没那么高，我们越来越走自己的路。但是呢，金融学家怎么看？好，殷乃平老师是这样讲的，他认为啦，如果再这样下去，关系再恶化，恐怕是 ECFA 会全面暂停。现在已经慢慢一个一个在限缩，而且呢，关税优惠的法律有效期已经过了嘛，所以现在它真的可以说停就停，甚至也有很多学长示警啊，说你不要把筹码全部放在美国。好，现在好像呢，我们可以承接很多的美国红利，但是一旦美国现在冲 AI 嘛，那 AI 如果真的泡沫
破裂了，那台湾的经济会不会就因为这样而遭受到严重冲击？所谓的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里，这一句话巴拉圭很懂，他们总统是怎么讲的？对啦，我们现在是中华民国的邦交国，但是我在南美啊，我有南方共同市场啊，是不是？所以呢，如果说我要跟中国进行贸易，透过南方共同市场，我们也保持开放的态度。好，中华民国4个字确实非常非常珍贵，但是你要如何来守护它呢？因为呢，我们的财政部现在告诉我们，现在因为要让大家便于搜索，所以呢，他在脸书上头把中华民国财政部变成了财政部。他说其他的部会也都是这样啊，所以让很多人就讲说啊，你为什么不用中华民国？中华民国让你丢脸了吗？现在行政院也还是有中华民国啊，陆军也还是有中华民国啊。那什么叫做为了便于搜索，甚至是跟其他机关一致呢？这会不会也只是一个借口呢？回过头，我们想请教一下亮哥，您怎么样来看？原因是因为黑神话悟空这么一件事情，海外玩家开始读《西游记》，但台湾玩家很多人酸到爆。这个《西游记》又不是中国共产党的东西，是中华文化嘛，所以坦白讲，这个因为《西游记》的知名度真的很高啦，对啊，这个日本啊，很多了，东南亚、印度一大堆地方，而且这个游戏它的成本只有4亿人民币啊，那做到这个程度，因为那个我们叫那个单机操作的3A 产品，本来就中国大陆一直没有嘛，对，就做不到那个级别啦，那世界顶级的产品，大家都认为也不是日本就美国的啊，就是这种单机产品，所以实际上这个作品已经传很久了。那大家都认为大概做不出来吧，所以我觉得是大家有点经验啦，就是做出来的程度了啊，这个包括背景啊，还有那个打斗的流畅度啦，还有使用的各种招数啦，等等，还有妖魔鬼怪的设计啦，啊，等等啦啊，虽然我也看过一些专业玩家的评估啦，他也有值得进步的地方，是不过那个。人家才投资4亿人民币，还是有一些 bug 啦。不啦 ，bug 就是这个是玩法啦。那我觉得那个是技术性的，那比较好处理啦。而且他这个一举成名天下知啊，那腾讯一定会作为他的富爸爸啦，所以他以后不会缺钱。那第二，我相信他的第2款游戏一定会有很多东西都会克服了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产业啊，这个真的不要低估啊。这个我举一个例子啦，就是美国那个动视暴雪公司，是那个 Activision Blizzard 啊，那家公司2008年创业，然后到2022年卖给微软，卖了687亿美金了，哦，然后现在员工超过17000人，啊，它就是魔兽的公司啦，就是魔兽的公司啊。那人家也是慢慢累积作品啊，魔兽也是他比较后期的作品。那世界纪录魔兽第8集，同时上线人数370万，他第1集就220万呢。所以这个当然是很惊人啊。所以而且这个会联动到很多产业啦，包括各种技术啦，网络上的技术啦啊。然后事实上我后来才知道，他第一时间也推出公仔啊，是他公仔第一时间就卖光了，1万多套，价格还不低啊，要1900多块人民币，也是第一时间就卖光了。那衍生的产业链还不止这些啦，你看过魔兽你就知道了，他后来拍成电影，对，然后还有主题曲，然后还有变成音乐产业，变一个 IP 啊，对啊，然后就一系列的产品就出来了，所以这个东西对中国来讲。当然就是一个新的产业的开端啦，所以才会引起很大的注意。那因为中国人口众多嘛，那玩家也多嘛，所以就是它的发展性所以很多人都说这个就是中国的一个新的蓝海啦。因为它是第一个啊，那其他要跟进的，那中国的文化的题材那么多，所以未来一定还会有无穷无尽的题材。然后都会有那个中国的文化的内涵啊，所以
这个本来就是一个不容易的事啦，所以你说会引起亚洲啦乃至欧美的注意，这本来就是这样啊，就只有井底之蛙就回家自杀啊，就这样啊。我们还是不鼓励这件事情啊，我们还是希望大家能够理性啦，逻辑判断。不啦，我们那个ASUS的电竞电脑做这么好，你竟然把它摔在地上啊，这个实在是对ASUS。我一看到以为他是摔大陆的，结果竟然摔我们ASUS的电脑。不过他已经买断了啦，他已经买下来了。好啦，那摔了还可以再去买一台了，也帮助消费也不错。好，不过其实在走到这边，大家就在讲说这件事情呢，就像刚刚亮哥讲的，它某些层面来说，它就是一种中华文化的发扬光大。好，其实呢，这句话。你知道吗？馆长竟然也这样讲馆长说我们现在就把政治先放在旁边啊，那人家就确实做到啦。他也讲说他在玩的时候，他感觉到虽然自己是台湾人啦，但是他小时候也看过各种版本的《西游记》，所以他也觉得说，当外国人会赞叹这种艺术啊、这个美啊、这个文化，他也觉得不简单啊。甚至因为他对《西游记》这台湾人真的很熟嘛，所以他会觉得他有与有荣焉的感觉。馆长讲出这样的话，所以某些层面上，这是一种文化上面的输出，这也是一种软实力的印证。来请教一下老师怎么看？当所有的绿营的这些人讲出每个字的时候，都是中华文化，因为除非他开始都不再用中文，可是我们中文中国字啊，每一个字其实就是一个单元，就是一组概念啊，就是一组文化在里面。他放弃中文，他从现在开始在台湾啊，不要再讲中文，不要再写中文啊，那请他都用他喜欢的南岛语族来说话，可以啊，我们尊重啊，我们也请他按照规定这样做，按照他自己恨透中华文化的方式来做，不要说一套做一套，不要自己嘴巴恨中华文化，满嘴都是中文，因为我们在强调。中文每一个字都是哲学，都是有文化背景，都有哲学的意涵在里面，没有一个字逃出外面啊。所以我觉得在这个部分里面，我们真的是强烈建议这些人都放弃使用中文。你从现在开始都使用南岛语族的，随便你选一个语族你来使用，但是你要有这个本事啊。包括林奕川王奕川其实王也都是中华文化，三横一竖王啊，他也都有概念了，义也有概念了。义也是中华文化的概念在里面。你到西方国家，你找不到义这个字，义气的义，侠义的义这个字，你找不到这个。同等字可能有一点点类似了，但是你找不到这个字。川也是啊，你找不到的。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我觉得电竞游戏好不好玩，不是你生气了以后说他坏话，他就不好玩了。他今天在全世界大卖。而且那是一个客观的数据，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客观的数据，它是线上的一个流量的一个统计数字。它告诉你说，在第一天，它在全世界排名第2名。好，它第2名，而且它已经把第2名挤下去了，因为原来的第2名就是210万人次嘛，它已经到了222万人次。第一天，它第一天就告诉你它是买断的，它的金额已经把它4年以来投下去的钱。不但回本，还已经有赚了。那从第2天开始，那就是大赚特赚，就这样一直赚下去。你恨也没有用，因为它就是3A 的。我觉得它会给整个中国大陆的电竞业带来一股很大的力量。也就是说，很多人会认为我们也可以做得到。所以我相信现在有很多的独角兽的公司已经开始在寻找题材，然后寻找这个创意。然后寻找怎么样去构图，因为你刚刚讲的，它要美丽，要好看，它的哪一个动物或者哪一个角色受欢迎，而且受欢迎的会随着时间，我们人的情绪还有背景环境而改变哦。所以今天孙悟空最受欢迎，他的公仔就多；哪一天蜘蛛精受欢迎，他的公仔也就出来了；哪一天哪一只神鸟受欢迎，他的公仔也就出来。所以我觉得他的很多的这些受欢迎的角色一直在开始产生变化的时候，它延伸出来的产品跟延伸出来的东西，那无可限量啊。那难道你会觉得说今天只有这一部游戏吗？不会哦，在大陆可能会有第2部出来，第3部出来，第4部出来。为什么大陆的这种数位平台的是这么的庞大？台湾的数位平台小嘛，
大陆的数位平台，你说好，刚刚这个郑亮谈到了腾讯的问题，那其他的数位平台呢？如果他们都开始网罗进来，开始也在推，而且是中国大陆的政策很明白的，就是要推这个政策推出来了。那这个未来会带来一股很大的就业机会，带来一股很大的商机。它延伸出来的产品会越来越多嘛。而当它越来越强大的时候，它就会把台湾的这一些人才就也都很吸引一大部分过去了。例如说我们在大学里面，像我们实践大学，我昨天也在讲嘛。像我们的媒体传达系，其实这种动画的视觉的设计能力就很强。那你想，会有多少人被网罗吸引走？有的人在过去被美国人吸引走了，有人过去被澳大利亚，那现在很有可能，其实我们已经知道有一大批人已经被深圳吸引走了。未来有更多人被吸引到其他地方去，到大陆各地方去工作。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新的产业起来，你挡不住它的，你愤怒、生气，这只显得你的幼稚、无能，而且坦白说，就是一个失败者。请教一下严老师怎么样来看？我觉得第一个这个《西游记》这个故事不是一个陌生的故事西方除了我们东方日本、韩国我们这些台湾都很熟悉，大陆都很熟悉，包括东南亚在内，连美国这些国家、西方国家、欧洲国家，因为这本书是老早被翻译成英文，在西方就是传蛮广的一本书。那我觉得这个是第一个，就是它是老早就是已经存在的一个题材。我觉得有的时候你今天要让那么多人有兴趣一个新的东西，可能要从小的时候透过一个什么的带起一个风潮，不太容易那可是今天有一个现存的故事，大家知道的，那就容易很多。第二个，大陆的市场，大陆人口就是多嘛，没有办法。他今天做一个东西，他就知道他，譬如大陆的拍那个连续剧也是一样嘛，我们就是没有他的成本嘛，他就可以这么做，因为他知道他后面就有这么多的消费者。那我觉得同样游戏也是一样就会有这么多消费者，这个是很难挡住。那我们台湾如果不爽，我觉得就从小学开始，或者是国小开始禁止小朋友在读《西游记》，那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了但是我必须要讲到这个，我就要提一下我们的财政部就是包括刚刚提到你不喜欢中文的话，我自己去过这个中亚国家中亚国家你知道，从俄罗斯独立出来是蛮不喜欢俄罗斯的，可是他们教书我学校里头教书全部都用譬如说吉尔吉斯用吉尔吉斯语教，可是呢，教到中学以后发现数学、物理、化学全部没办法，科学全部用俄罗斯文教。那我就现在很想知道，我们的台语可不可以教我们的高科技？不是台语，南岛语不是，我们的台湾台语。没有，那因为他说我们是南岛语。好，那都可以，但是不哪一个你可不可以教到这个高科技的东西？我觉得我们不要讲说更复杂的一些概念等等，就是光讲高科技，我觉得这个就很难。那另外巴拉圭在这个跟大陆接触，那同样的德国也是他跟大陆有邦交，他在跟我们接触，他也要有持开放态度希望我们，所以这个东西一样嘛。我们以前就看到美国在80年代对台湾、对韩国，他可以坚持一些概念、一些东西，就是因为你们的出口第一大市场就是我。所以他可以做很多东西，大家都想进入美国市场。那现在中国大陆这个市场也蛮大的，那很多国家特别是看到它的人口，然后就想到，就像美国当年一样，美国当年想什么东西，说大陆如果开放了这个那个时候只有12亿吧，11，然后说那些人口只要一人手上这个1/10的人每天喝一杯 Coke， 那就不得了可乐公司就赚大钱了。所以他们在想的是这个。那同样，巴拉圭像他无论是大豆牛肉也好，他只要能够进入大陆，对他来讲很够，对大陆来讲这个小菜一碟的话，他当然希望进去所以市场很大，我觉得也是一个。我们讲说，我们常常可能美国会讲，台湾现在可能会讲说，大陆把它的市场武器化weaponization， 就是因为我的市场吸引人，所以我能够做一些东西。可是这也是
非常现实的事情。美国过去也是如此嘛，那现在大陆也是如此，所以这个东西我觉得我们没什么好抱怨。可是我们应该去想的是说，那为什么韩国可以创造出一些流行的东西啊？虽然很多跟我们人口只有我们的2倍，但它可以创造出来，为什么我们不能？我觉得这个才是我们应该去想，不要去想那个大市场的问题。毕竟我们其实也曾经是文化输出的一块地方，对吧？好，所以呢，大家就在讲什么时候。在国际场上就是这样子，你有实力说话就大声。带您来看到的是在经济市场上面。好，现在呢，欧盟确实对大陆呢出手了。那因为呢，它其实现在把他们的电动车关税从37.6%调降到36.3%，其实还是很高啊。所以呢，中国商务部这边很不满。目前呢，它的出手就是相关乳制品总计20项，包括了 cheese、牛奶、奶油等等，通通都来进行反补贴调查。好，这么样一个做法。确实，就对于奥地利啊、比利时啊、克罗埃西亚，甚至是捷克、芬兰、意大利、爱尔兰等这一些国家，因为他们的乳制品会出口到中国去，那他当然就跳脚啦，影响到他啦。好，而且呢，现在不是只有这几样电动车的问题而已哦。欧盟剑指的5大类，其实还包括什么？先前一直提到的太阳能电池板啊、风力涡轮机、医疗器械等。他们的这一位执委会副主委叫博雷利一再的讲，不要天真，我们其实没有兴趣卷入一个贸易战。虽然说这可能是不可避免的，好，所以他们其实是不是真的完全做好准备了？目前呢，看起来双方还在彼此之间有希望沟通的可能性当中。可是问题是中美之间呢？因为现在呢，中美之间最重要就是矿产。这几年来，美国一再的提不要被中方给掐住了重要的一些矿产，因为呢，现在看到了北京年底前呢要对钨来进行管制。他们先前对于锑来说呢，这个管制已经在9月15号就要生效了。那之后呢，因为他们的锑占全球的48%，美国没有任何的开采，所以他现在确实是会担心的。所以先下手为强，对钨弹的部分呢，发起了双反调查，同时找朋友来。团结力量大，结合了包括阿根廷等等14个国家，建立一个矿产安全伙伴关系。就是呢，这些国家他们可能有这一些重要的矿产啊，那把它加进来，跟我们一起要缓解的就是对于中国的矿产依赖。可问题是，你有动作，人家也有动作啊。南美的里三角是哪3个国家呢？是玻利维亚、阿根廷还有智利。刚刚提到那个阿根廷要加入美国的矿产安全伙伴关系，但是呢，在锂矿的这一块，白色黄金的这一块，则是之前呢，其实中方这边就已经多所涉猎，而且有投资，在这一些的场域上面，就变成了美中双方角力非常重要的地点。好，这是在南美美洲的部分。非洲的部分不用说了，美国已经放那边很久了，所以呢，已经让中方确实在这边拥有大量的资源跟关系。他们稀土量，非洲稀土量呢，其实占全球的比例已经要冲到9%了。再过5年呢，这个比例会达到1/10。那中方呢，确实现在在非洲的投资经营非常的深，甚至呢，他们的水泥企业都跑去非洲盖房子了。原因是因为现在在那边有价格优势，而且呢，市场还没有完全的开发，所以呢，是一个新兴的市场。那在那边，伊索比亚、刚果、莫桑比克已经变成他们主要的业务还有利润的贡献来源。下个月的4号呢，他们还要举办中非合作论坛。商务部这边，中国商务部说，先前2021年他们所制定的一个中非合作2035愿景。9项工程现在已经都全部落实了，好，帮他们创造就业机会之外，很多人会说，哦，这个会不会又是另一个债务陷阱啊？他还特别写给你看，说呢，你看看他们的商业债券还有多边债务占总额66%，但中方呢其实只占他们的外债总额11%，强调从来都不是非洲债务的主要债权方。他们希望的是什么？是一起共好。那非洲人怎么样来看这件事情？会不会觉得有外媒讲的那种被剥夺感觉呢？我们先直接来看这一位刚果通讯部长的说法。Opération Chine-Afrique, je vous remercie pour votre aimable attention. 好，其实呢，除了通讯之外，还有什么？就是刚刚呢，这严老师讲的，
很多非洲人他们现在手上拿的是华为手机啊，听听这一位怎么说。So then now, in terms of technology, really China is doing well. Like, for example, most of Namibian now, they use the cell phone Huawei. That is really doing well. And Huawei is so much efficient and so effective than other mobile telecommunications. 好，做生意应该要怎么样来做呢？是要这样子以和生财，把饼做大，还是请教亮哥？欧洲的想法是说，我们是不是呢要针对于这些我们比较弱势的，要好好的保护起来，关税给它升高来？这个坦白讲也牵涉到欧洲要不要用比较贵的电池嘛，比较贵的车辆嘛。那中国大陆也有。事实上，如果只有针对乳制品，那也只是刚开始啊。对啊，中国大陆针对不同的欧洲国家该征什么关税，它有盘算的啦。那我觉得有的可能是个别国家还没谈好啦，比如说他可能去个别国家当地投资啊。那如果投资设厂，那可能就没有纠纷啦。所以说就变成是我在当地生产，然后当地贩售，或者是合资啊。这个有各种解决的方法啦。这个当年丰田跟美国也是这样处理的，所以只是说现在不是日本是中国，那你是不是有个别的政治考虑嘛？我觉得中国大陆也没有要强求什么啦，他是觉得说，你不要双标就好了。你当年是怎么处理日本的，怎么处理韩国的，那我就用同样的方法嘛，所以我认为这个。除非你就是要自己一定要买自己的东西啦，那你就是把成本垫高嘛，就好像美国嘛，美国你如果一定要买自己的太阳能的产品，那你的价格大概就是要4倍以上嘛，所以你的整个我们讲就是说那个针对气候变迁的相关的，你的那个投资成本就会增加。事实上，任何东西都一样啊，就中国大陆为什么会在我们说那个贵金属啦、稀土啦，为什么它的储备生产量都比较高？因为它就是工业制造最大的国家嘛，所以自然而然在很多方面都会用到。那你美国只有少部分会用到，你现在就在那边急啊，发神经啊，比如说替中国的产能只有48%，那你到底在紧张什么呢？不然你去跟别的国家买嘛，你就会变贵。这必然如此嘛。那钨更严重，中国的产能占60%以上，那国际上在卖的钨矿80%都是中国出来的。那你美国又有危机感了，那你就再到外面买嘛，或者你要到跟别的国家重新勘验啊，有没有矿啊，是不是采啊，还有提炼呢？那各种提炼的专利也都在中国啊。为什么会这样？因为你美国当年就放弃了这个产业嘛。事实上，这个都是我们讲是比较利益一路发展下来的结果。因为当初这个逻辑也是你美国自己的逻辑啊，比较利益，那个世界贸易组织不都是你美国提出来的？结果发展的结果就是你这一些采矿业啦，或者一些比较附加价值没那么高的制造业都外移了嘛。那最明显在美国就是造船业嘛，造船业都跑光光了嘛。那中国大陆现在的造船能量是美国超过200倍，那美国又在急了美国说我作战舰怎么办呢？就是你如果这个世界不是一个就是硬要脱钩，要搞成2个贸易圈，那怎么会有这种问题呢？那你自己造成的啊，那你就全部都是自己做嘛。看你的员工能不能容纳那样的薪水嘛，所以这个根本就强不来啦，所以注定最后一定会失败啦。是，想请教一下赖老师怎么看？欧盟这一次他自己也知道他理亏了，他站不住脚，因为他在 WTO 的框架下，他没有办法打赢这场贸易战也没有办法打赢这场官司，因为他自己在调查的结果里面也发现，就是说他承认了中国大陆的电动车的发展对于欧洲的各个国家的电动车没有实质性的损害，没有，那没有为什么他要这样做？他们已经讲说，我们并不是永远不买中国的车，不是，我们是给我们自己的企业争取5年的时间，所以它并不是永久性的关税，说我就定这么高了，然后我是5年的时间，5年以后我们再来检讨。
可是对大陆来讲的话，你这个就是违反 WTO 的规定嘛。所以大陆的做法是一方面向 WTO 申诉啊，提出仲裁，然后二方面由个别的厂商，例如说像上海汽车，他就已经直接去提官司了，打官司了，他就直接去状告这个欧盟的这个执委会的这种违法的事情。三方面，整个中国大陆的汽车工业他们团结起来了。只要是在最终，因为现在是欧盟执委会的一个草案嘛，那他这个草案要经过27个国家的投票。27个国家投票的时候，它必须要有超过1/2以上，而且总人口要超过65%以上的才能够否决这个提案。那现在他们的团结起来的做法就是，只要投下赞成票的，他们都不会去那个国家投资。所以等于是你意大利，如果你投下赞成票，那你意大利不是梅洛尼前段时间不是到中国大陆那么要招商吗？那对不起，他们就不会去你那边投资了，比亚迪就不会过去了。那投下反对票的，例如说像匈牙利啦，他们如果投反对票的，他们就到那个地方去投资。当他们到匈牙利投资，他们带动的是匈牙利的就业机会，而且把技术也引导到这个匈牙利去，而且呢，他还可以把关键的零组件留在本国，然后透过这个欧亚这个“一带一路”的这个中欧班列，把它运到匈牙利那边去组装，最后把它卖出去。这个他们事实上是都可以这样做的。可是对大陆来讲，他必须对于欧盟的这些做法，他是必须要反制，因为连欧盟的这个外交部长他自己都说，他说我们欧盟不应该追随美国跟中国大陆打贸易战。但是这个贸易战已经不可避免了。那欧盟为什么要追随美国要打贸易战？他们想把中国大陆打下来、压下来。可是这位外交部长已经很严肃了，他即将要卸任了。他就告诉欧盟的所有的成员国说，中国大陆已经是这么的强大，工业体系这么的强大，而且科技能力这么的强，你打他打不下来的，你打他打不下来，你还要硬打，然后结果你自己本身又违反规则，然后中国大陆有绝对的理由反制。你看白兰地调查了，可能没有多久就宣布了，然后猪肉也调查了，然后现在是乳制品。接着可能就是葡萄酒了，再来可能就是汽车工业了。所以中国大陆等于是完全有理由对你欧洲的这些所有的产业一个打下去。欧洲有什么好呢？我觉得为什么要追随美国做这么蠢的事呢？想请教一下严老师怎么样来看？因为欧洲跟非洲其实某些层面来说是一个蛮大的对比。对，因为就是欧洲当然就是跟着美国走，然后有一些国家是希望就是有不同的做法，但看起来就主要的大国还是就是跟着老美走嘛。那可是这个老美的这个问题，刚亮哥提了一点我特别要提醒大家，2006年的时候，美国出了一个电影叫做 Outsource 外包出去了，结果那个电影里头，我觉得最精彩的一个片段是什么？他这个打电话要买这个纪念品的东西买一个美国的老鹰那结果他就问说，他说你这个老鹰是中国做的，他说我可不可以有没有美国做？他说当然有，我们有。他说价格4倍他说我还是买中国做的好了，就我想爱国，到最后我想买一个美国老鹰嘛，可是还是最后。想爱国，但是还是想省点钱了，更爱钱了，所以这个是没有办法。就是如果你今天一直觉得说我要爱国，就像日本有一阵子那时候说，日本要求就不要进口美国的米，然后要求日本人吃日本自己的米。他说日本人说我吃我自己的米如果2倍加也可以，他说可是好不止2倍，他说那我没办法，我也想爱日本，可是那个米价差太多了，我还是想温饱一下所以这个是我觉得我们要面临的，就是你碰到这种各种的制裁。好，同样的我们常常讲的说好像有一些这个矿产开矿在非洲有血钻石过去对不起我们的手机里头有一堆在刚果东边算是属于血的金属。大家有没有在意？没有，所以就是你美国今天他想要说你这个是这个，你就是说你没有不提，他要放过你就放过。那我觉得美国跟大陆在非洲真的是
要拼起来，真的还蛮辛苦的哦。因为美国即使今天我们看到那个拜登总统他的任内精锐尽出，从第一夫人、副总统、联合国大使啊，这个国务卿、国防部长，这个所有的这个内阁重要的官员都去了非洲。可是呢，非洲跟美国的关系好像还是没有特别的好啊。那可是中国大陆就光一个这个中非合作论坛，马上下个月就要开始了。那这个非洲合作论坛，非洲国家都知道，第一个大陆会把整个对非洲未来的会透过一个北京宣言，把未来3年要做的事情特别弄出来。那他们做宣言呢，跟我们台湾竞选口号不太一样哦，因为每一次都要去。因为每3年都要开一次，都要去检验一下到底哪些做了，哪些没有做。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第一个是这个，第二个就是中国大陆一定会在这种中非合作论坛上面宣布免了一些穷国家的债啊，所以这个是非洲国家。那今天问题是你美国或者说欧洲国家有没有这么做啊？如果你们没有做，我觉得你也很难批评中国。那第三个还是回到老问题，你美国总是在意非洲国家的民主人权，大陆说我不干涉内政，那这个基本上面非洲国家就是说我们的。就好像你今天美国为什么到最后都可以接受中国大陆说我无意改变你的政治体制，那你为什么每天想要改变非洲国家？所以这个非洲国家就很不爽哦。你碰到大的你就说我无意改变啊，碰到我们这边就把这些东西都寄出来。所以这个是我觉得美国在经营非洲永远落后中国的一个主要原因啊。是，其实呢，现在在世界各国对于这个强权之间，他们也有不同的看法。我们先来看看俄罗斯，俄罗斯现在呢，它看起来普丁老神在在，可问题是呢，到底什么时候会发动攻击？好，目前有一个讲法啦，说8月24号，今天是22号哦，8月24号真的俄罗斯会在这一天前后对乌克兰全境发动袭击吗？最主要原因是因为他们说24号这一天呢是脱离苏联独立33周年看起来呢好像是一个有纪念性的日子。真的在那一天会用导弹、会用无人机让整个全境的风险上升吗？没人知道。好，可是问题是现在呢，他们自己的莫斯科确实是已经遭受到了无人机的攻击，这他们的国防部讲的，说他们已经有拦截了45架的无人机，其中有11架呢就在莫斯科这边被击落了。他们强调这是有史以来对莫斯科进行最大的无人机攻击之一。好，不止呢这个无人机的攻击，还有另一件事情是什么？另一件事情是他们还精准的去打击了俄罗斯的地下指挥中心。你看到这个起火点呢，据说就是秘密的地堡，1秒变成火球。好，这样子它是使用什么样的弹药呢？传出这个弹药是法国所提供的一个制导的炸弹。那你也会问啊，比如说啦，这个炸地堡啦，或者是炸大桥啦，这一些东西到底是不是都没有用到这一些盟军或是西方所提供的武器？是有的，他们现在已经承认了有使用美制武器反攻俄罗斯，包括了海马斯多管火箭等等等，都有拿来打浮桥啊，然后打这些工程设备。还记得吗？俄罗斯曾经有说，如果我境内是被美国制造的武器攻击的话，那会导致冲突升温，我就视同你跟乌克兰站在一起，对我们开战了。所以呢，现在俄罗斯真的都不会动吗？美国的军情机构现在他们评判是，俄罗斯跟乌克兰双方都无力发动大规模的进攻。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乌军很明确嘛，他们现在看起来就是没有太多的人力，也没有太多的弹药，能够这样大举的进攻。俄罗斯呢，现在是采消耗战力，所以呢，他们只要维持占领的缓冲区之外，他也认为他没有足够的力量对乌克兰所控制的领土造成进一步的威胁。普丁呢？普丁人在哪？普丁他跑去访问车臣了。据说呢，他昨天所视察的这个部队，就是即将要前往乌克兰的部队。好，车臣这边的领导人卡德罗夫常说自己是普京的步兵，那是真的要直接打出去了吗？昨天呢，他也见了李强，他是强调双方呢彼此将会大规模的按照当时他跟习近平会谈时的项目来进行合作。内容有哪些？其实大家就会很
关注，原因是因为俄乌战事还持续在进行，中方的态度又会是什么？至于在中东另一场战事，好，这个是加萨走廊的战争，在真主长这边呢，他们火箭袭击一再的升级，也让北边这里以色列、黎巴嫩双方的紧张情势是在加温当中。至于伊朗呢，现在说呢，他们的报复行动会让以色列措手不及，每天都会有新的标题，但是都还没有看到进一步的动作，只是美国的船只现在传出林肯号也快来了，加速抵达，但我们呢其实持续的在追，因为觉得开的有点久，到底为什么会开那么久还没有开到？这件事情是我们觉得还蛮奇怪的。但是呢，人是已经走了，布林肯呢目前无功而返，因为这一次的斡旋停火事件依旧啦。哈马斯认为，如果你以色列还是一样，你不撤离加萨，那就是没什么好谈，双方再一次的谈不下去。那如果是这样的话，这场战事有解吗？回过头，我们想要请教一下这个亮哥，您怎么样来看？原因是因为俄罗斯现在传出是在2天后，也就是8/24，因为呢是一个苏联脱离它独立的33周年纪念，有可能会反攻。哇，反攻看你怎么定义了啊。它事实上，顿涅茨克已经向东开始攻击红军村啊，那个是东部战线嘛。那至于这个库尔斯克啊，我觉得俄罗斯主要是在打他的后勤啊。就是从乌克兰的苏梅，他要建立后勤补给线，要把弹药啊、兵力啊，还有油料啊、粮食啊，你要不断的运进去库尔斯克嘛。所以我觉得俄罗斯主要是在打他的后勤线。就是因为毕竟你已经进来1万多人啊，你如果后勤补给线被打断，那你能撑多久？实际上你看乌克兰现在的打法，他也没有再继续扩张啊。比如说你如果要扩张，那应该是要冲过那个桥才对啊，结果你把桥炸掉，桥炸掉就意味着你在守，你不要让俄军进来嘛，不是吗？所以炸桥这个动作就给人家感觉他不再冒进了。他发现他的可能兵力不够啊，武器不够等等啊。那这样你就陷入了库尔斯克的某个小地方啊。对，因为他目前占领的面积大概是1150平方公里啊。事实上大概只有库尔斯克州的总面积3%，那其实很小很小啊，大概最多4%啊。因为库尔斯克州面积大概有3万平方公里。所以你这样讲的话，你这个足以构成跟俄罗斯未来谈判的交易筹码吗？恐怕太小了吧。因为他本来的理想就是说，他也要占领一大片。对，因为俄罗斯不愿意撤军嘛，是，然后就用这样来跟你换顿巴斯啊，对不对？结果你顿巴斯自己也守不住，因为俄罗斯就趁机会，因为顿涅茨克俄罗斯目前只占领了53%，所以他本来就有好几个城市他要打，比如说红军村啊，还有那个克马托斯克的那个城他也要打，所以你等于是有一点你的防御有点虚了，空出来，然后他就打出来了，所以事实上是你的兵不够了，你本来是在那边计算说啊，俄罗斯要空出某些兵来支援北方，结果是你的兵比他还少啊，所以我是觉得这样啦，就是我觉得俄罗斯大概知道乌克兰也不可能反攻顿巴斯啦，所以他现在就是在等美国大选结束啊，因为他认为拜登没有能力谈嘛，那可是贺锦丽跟川普都想要结束，那川普是更急切，可是到那个时候，整个的谈判面对俄罗斯会比较有利了。是，好，我们先进一下广告，广告回来，我们继续请专家解析。好，要请教一下赖老师了，因为现在呢又看到这个普京他跑到车臣这边说要来视察部队，又传出8月24号，是不是真的会全面进攻？您怎么看？我觉得普丁这一次特别到这个南阿绍体啊，到车臣这个地方，然后我们也看到一个很罕有的一个动作，普丁2次去纪念悼念这个受害者，他一次是单膝跪下来，
另外一个是到公墓的时候，就是里面都是200-300位啊，这些孩童跟老师的，还有一些部分的学生家长，大概有300多位啊，总共的这些罹难者，他双膝双掌头下来，这个是在西方的政治领袖来讲，其实在中国大陆也好，在台湾也很少这样做，就是五体投地趴下来。那这个代表什么？这代表他的一个决心，因为这个动作太罕见了。因为这一次的悼念是对于发生在2004年，就是20年前，当时的恐怖主义打到这个地方，然后挟持了1200个人质，里面大部分都是俄罗斯的孩子啊，还有老师家长，对，结果进行大屠杀，这3天嘛，总共3天，杀了300多人。那这个对俄罗斯来讲，他们永远不会忘记。而不要忘了，俄罗斯后来做一件事，那么后来普丁任内的时候也完成了，就把这一些恐怖分子的首脑，不管他跑到天涯海角，都把他杀了。也就是说，他们对于恐怖分子，他们是绝对杀不手软，不管你什么时间跑到哪里，他的特工人员会把你追到哪里，而且一定会把你干掉。我觉得这一次普丁做这件事情，主要的就是要告诉这个乌克兰泽连斯基，他的参谋、他的总司令等所有的相关的人，你打进俄罗斯的那一群人，他都把他视同是恐怖分子，因为他不把他界定是特别军事行动，也不把他界定是战争，他界定的是恐怖主义，已经很明白哦。那这2个东西他把它连接在一起。所以您提到的，就是说他会开始动作，我相信那一些人他会追杀到底，尤其是外籍佣兵，还有那些未来的泽连斯基，搞不好他这一生，只要普丁活着，他就会把他追杀到最后他生命终了的一天。好，我们先进广告，等等回来要请严老师帮我们做总结。节目最后，请严老师帮我们总结。好，我想就是我们都不愿意看到战争啊，然后我们也看到很多的国家，包括美国，都希望看到不仅是乌克兰能够走上谈判桌，同时在这个巴勒斯坦，在这个加沙这个地方也能够停止着战争。但是和平真的是不容易，然后你就看到我自己的感觉，就是你今天这些外交官穿梭这么多的努力，看起来好像以色列以巴冲突不会结束啊，因为现在还包括真主党的问题，包括跟伊朗之间的矛盾等等。那乌克兰的情况也不会那么快结束。如果今天为了要和平，你希望说川普当选，我不知道川普是不是能够完全结束啊？川普至少我觉得以巴冲突大概没办法，但是乌克兰方面他可能说我不提供任何援助了，那泽伦斯基就得谈啊。那可是如果今天是贺锦丽当选的话，我看这2场战争都会持续啊。